请收看《维新世界全民念佛》。十方圣地心，大家好早。今日又是咱全面念佛。最近以来，地球世界真无平静，因为苏俄、俄罗斯啊来甲乌克兰。的战争引起着世界经济、政治的不安，所以啊，世界上各国爱好和平的国家。啊，非常的紧张，包括台湾是爱好和平的，嘛是真正紧张。啊，这就是人类的糊涂，人类的贪。地球是咱所有的人类天神来到世间，投胎转世，一只修行的菩提，大家都有平等的权利。啊，为什么一挂野心？的人发动战争，用武器来伤害他人的性命，侵占他人的国土，这拢不是咱在天上世界啊应该有的想法。啊，今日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，这嘛是在启示着咱所有世界人类啊，一个危险，随时地雷都会爆炸，伤到。家己的性命，嘛会伤到他人的性命呀。所以往生老祖大慈大悲，甲诸佛菩萨大慈大悲，啊，叫咱大家爱心存慈悲以外，咱来全面来念佛。叫咱全面念佛的力量，来化解干戈涉战争啊！所以咱为什么信教？啊，有一首四句偈，啊，就是量天护法保众生，化解干戈涉战争。也愿人心受疼爱，
当其世界应和平。啊，这四股气咱已经唱二十多年啊，咱也希望大家来唱这四股气，用天护法保重生，化解艰苦释战争，也愿人心少疼爱，当其世界应和平啊。所以咱每一个时段呐结束的时，拢以这首歌来作为互相小勉励，名扬两界的勉励，人天界的互相小勉励。所以今日咱来用全民念佛的功德力来化解艰苦释战争，也希望咱各位电视机面头前的十方善信大德，咱来大家来念佛，来化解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，啊，要以这个念佛的功德来化解台湾甲大陆中间的恩怨，大陆甲台湾的同胞本来就无冤无仇。啊，本来就是一个人，是安那啊，有遮个恩恩怨怨，这也是政治人的问题所造成的这恩怨。啊，只有一条路，大家以念佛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来叫起，来皈依阿弥陀佛，咱的本性良心，或者阿弥陀佛，所以今日专门念佛，咱就要祈求啊佛菩萨，龙天护法，保护咱众生。化解艰苦释战争，也愿人心少疼爱，当其世界应和平啊！祝福各位。